滑漂杆配件如何组装 ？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为什么你们绑的滑漂配件棉布豆，也就是挡漂的那个东西，老是容易移位呢？那么接下来大家一起来看看。首先我们看一下，前面这个是我们手工绑的棉线结，后面这个是体积比较小一点的这种棉布豆了哈。我们模仿拉到鱼90度角哈，棉线结体积比较小，那么它的阻力也就比较小，那入环的时候就非常的轻松一点，看到没有？好，大家看我们棉布豆过去的时候，看哈，同样的力哈，它荡在这里了。你们注意观察哈，我现在右手开始拉，你看这移位了，棉线结都进去了，棉线结给个镜头，好，棉线结都进去了，棉布豆你看到没有？我再拉是不是？好，你看到没有？它始终到这个位置去就容易移位。你看棉布豆在这里来了，所以说形成了一个什么？棉布豆容易移位，看到没有？兄弟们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看一下我们接下来绑这个棉线结哈。首先我们剪一节棉线，这个棉线的话哈，也是我们经过很多次测试，它绑出来比较紧，也比较细，好，也是比较特制的。OK， 来打一个圈儿哈，大家再看一下，打一个圈儿。我们的所有的手指都要派上用场，把这个下面的线绷直、绷紧，然后就这样，这个手帮忙，1、3、4、5，好，6，绑6下，然后只需要这样逮着这2个须子，在拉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主线也要绷紧哈，所有的手指都要起到作用。好 ，OK， 这样收紧就可以了，很简单，收出漂亮的螺纹。OK， 这个棉线结就打好了。紧度的话哈，我们想它多紧就多紧。现在我拽一下这个紧度 ，OK， 这个紧度的话已经是够紧了。但是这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细节，就是我们在刷这个棉线结的时候，主线不要转。大家看一下我的主线转不转好？看到没有？主线是没有转的。像这种的话，这个棉线结才打成功了哈。首先它的紧度跟我们用的太空豆的紧度差不多，不要太紧，太紧的话是要伤线的，太松的话也是不好的哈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头子剪了，剪的时候大家一定要看一下，预留大概就是1毫米这个样子。首先我们把这个主线藏在手里面哈，藏在手指里面，用这个打火机的蓝色的位置去烤一下就可以了，看到没有 ？OK， 烤好了哈，这个头子烧得非常的到位，没有多余的，是不是？假如说你的头子留得太长，就会形成一个什么疙瘩，就会造成我们在出环的时候，比如说这样哈，这个线这样会卡哈，这样会卡，知道吧？好，这个时候我们还是一样的哈，这边就用打火机同样的方法把它剪一下，然后保护在手里面，就这样，同样的方法烤一下 ，OK。来，兄弟们看一下哈，这个棉线结的话哈，2头就接的比较好，它没有多余的。好，这个棉线结就绑好了。来，接下来哈，我们就按照顺序把这个漂座穿上去。在穿漂座的时候，大家可能就又有疑问了哈，为什么咱家的不需要挡豆和挡珠呢？因为挡珠挡豆啊，它容易伤线，是吧？配件多了也不灵敏，所以说我们采取了用的这个纯不锈钢的哈，又不伤线的，然后这个菱形的这种形状的，所以说它过来刚好就挡住。好，我们家的这个东西试过了哈，刚好就挡住，就不需要用挡豆了哈。然后按照顺序再穿上我们的太空豆。来，兄弟们哈，我这一套配件就已经组装完了，跟大家介绍一下它每一个作用。棉线结代替太空豆，因为它比较小，它过环儿，各方面出线都不会有阻碍，也不会移位。好，再看下面这个，就是我们菱形的漂座，它是不需要挡片的，就挡住了，看到没有 ？OK， 这2个太空豆就是防止漂落下来和我们坠子发生缠绕。这2个太空豆的话，跟手杆的原理就是一样了，它上去之后不容易移位，是不是？2颗太空豆管得更紧，因为坠子比较大，不然这个老是移位。好，下面就是1个太空豆，1个防缠豆，1个8字环。OK， 今天这一套滑漂线组的话哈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么多。在这里跟大家总结一下，棉线结你打不好的话，它反而还没有棉布豆好用，所以说大家一定要耐心的好好去学一下，把它一定要打得很紧、很漂亮、很细，接头一定要烧好，这个几个问题是非常重要的哈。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哈，感谢大家的点赞和关注，再见。